5月4日，北京电影学院公开了寒假期间参与防疫工作的学生志愿者名单。表演学院的王俊凯、吴磊、宋祖儿、关晓彤也在列表当中。北京电影学院表示，面对突如其来的新型冠状病毒感染肺炎疫情，很多北电学子在所在地主动请缨，志愿加入战疫行动中，践行了当代北影青年的责任与担当，用辛勤和汗水，用无畏与奉献，用专业与智慧，助力家乡打赢这场抗疫阻击战。学校赞扬王俊凯等人是新时代北影青年的五四榜样，让我们也为敢于担当、默默奉献的他们点赞。